Woke up this morning, thought, gotta change my life. I'm like a ship in the sand, just waiting for the tide. I got a lot of reasons, glad to be alive, but always waking up alone just makes me wanna die. 繁星所向，速度与网。大家好，我是繁星，目前正在骑行阿里环线。现在的位置是纳木错游客服务中心。昨天晚上就在这个游客服务中心未投产的房子旁边搭着帐篷，本想的是挡点风，这边两面挡风，没想到晚上狂风大作，直到凌晨2点才睡着。现在这个游客服务中心的位置在纳木错的东南方向，今天的骑行路线就打算沿着纳木错的东岸一路往北，直到纳木错的北岸之后，就沿着北岸一路往西，直到圣象天门那个位置，然后看看那个圣象天门能不能进去。据说是关闭状态的，好像有野路可以进去，到时候过去看吧。花了1个小时的时间吃饭收拾，这会儿已经9点半了。现在准备去对面的游客服务中心接瓶水，然后就直接出发了。2瓶水。这边的天气真的非常的冷，现在我把我所有能穿的衣服都穿上了。这边现在也就是个3、4度。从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前往那边纳木错，直线距离5公里，而且这边没有路，只能走着过去。走过去的话太费劲了。前方我从卫星地图上看了一下，有一个特别窄的地方，测距测了一下，有大概1公里左右距离公路就可以到纳木错。现在准备骑到那边去，前往纳木错湖边去看一看。骑行在这绵延数十里的平原之上，远处结冰的纳木错就像一道亮丽的天际线，指引着我前进。现在已经可以看到纳木错了，距离湖边已经不远了。中午的12点，这会儿已经到了公路距离纳木错最近的地方了，但是这边都用铁网围着呢。一会儿看哪有缺口，找个缺口下去看看。这里有好多车窟印，就顺着这儿下吧。我这个自行车没有车撑，是真难受呀！想停车停不了，只能躺下，太难受了。后面得找个木棍。找个合适的木棍，这一路带上当车撑使了。没有个车撑是真不行。遇到美景想拍个照，车停不了，巨烦，真的。现在我这个车终于有车撑了，我快笑死了。我用这个3脚架子给它撑住了，但是这边比较滑，稍微一刮风，咣当就倒了。终于到达纳木错湖边了，不过我这个位置不太好，视野不太开阔。前面那个人多的地方应该视野挺好。今天正式来到了西藏的3大圣湖之一纳木错了。西藏3大圣湖打卡，今日已完成2/3，还剩一个阿里地区的马旁雍错了。接下来我的目的地就是要前往阿里，所以
此行西藏3大圣湖，我将逐一领略。如果要论海拔排名的话，纳木错也是3个湖中海拔最高的。纳木错的海拔有4700多米，海拔较高。是快5月份了。现在远处的念青唐古拉山被云雾所笼罩，所以现在的纳木错只是出了5层的功力吧。这会儿已经是中午的1点多了，准备继续往前走一走。爱情总让你渴望又感到烦恼，曾让你遍体鳞伤。滴滴滴滴滴滴等待，滴滴滴滴滴滴滴哒哒，滴滴滴滴滴滴滴哒哒。你走在勇往直前的路上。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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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待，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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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哒，滴滴滴滴滴滴滴哒哒，有那么温柔精彩。这个有好大一只兔子呀！要不是风吹着它毛动，我都看不出来。它这个地形已经融为一体了，完全看不出来。一下跑到那半山腰去了，我上不去了，在那看我呢。这马路边石头上好多牛角呀！纳木错北岸的山上好多兔子呀，1只、2只、3只、4只，光这儿我就看见4只，全是兔子，好想逮1只，煮着吃呀，野生兔子肉，特别的好吃。下午的3点，现在在纳木错的北岸，准备翻这个小山头了。翻过这个小山头，就该找露营地了。在这边必须得提前找露营地。天快黑的时候，风特别大。小山头，不费吹灰之力，手拿把掐，一口气就上来了，一点都不累。这个坡太陡了，累死了。现在就准备下山了，下山找露营地。哎，可算没风了，吹死了这块。你就当早餐或者当什么吃？谢谢。这里有路吗？有吧？哦，我也不知道，我是就沿着这个北岸一直走这个。好，拜拜，一路顺风。纳错村青龙乡，前面有个小房子，看看这个房子能不能露营，还有台阶呢。
里面还有2张床。这个房子是个好露营地，遮风挡雨，还不怕野兽。这还有台阶，但是我决定还是往前走一走。我今天想在那个湖边露营呢，这边的湖水已经完全化掉了，对面就是念青唐古拉山。住到湖边的话，绝对可以看到好风景。现在继续往前走一走。前面又有一座小山，今天就不往这翻了。一会儿在湖边找个露营地。今天就打算在这块搭帐篷了，现在风有点大，问题不大。费了好大的劲，帐篷终于是搭好了，现在风太大了，好不容易才搭好。现在先把东西搬进去，压住点儿。一会儿看风能不能小点儿，风小点再做饭。风太大，自行车给我刮倒的，咣当一声。哎，最怕的就是朝这边倒呀，这边里边好多贵重东西。现在开始下雪了，正好我也不扶它了，就那样吧。扶起来它还得倒。这个风刚才稍微停了一会儿，现在又开始刮了。这会儿太阳出来了，居然太阳出来了，是在下雪，就离谱这个天气。风向变了，刚才是西北风，现在成了往东刮的风了。这个风卷的雪太冷了，现在我要进帐篷了。这会儿已经7点半了，今天就不做饭了，就把大哥给的那个自热米饭吃了，就休息了。这会儿先喝个红牛解解渴吧，一天没喝水了。这个红牛还是今天在那个东岸拍照的时候，一个小姐姐给我的。哎，完了，今天晚上，刚才正准备吃饭呢，发现这个拉链坏了，拉不上了。看，我这个帐篷就一个门，这个坏了没法搞了呀。这拉链又不能换，这个帐篷今天彻底是拉不住了，完了，今天要挨冻了。我刚才一点一点的，这个手摁，给它摁到这儿才，摁了有大半个小时，我估计弄不上去了。这咋整？希望今天不要太冷了。哎，终于修好了，用牙咬了半天，修了有1个多小时才修好，快给我冻死了。现在准备吃饭了，这会儿已经9点钟了。大哥给的自嗨锅，
这个是川味腊肠煲仔饭，好像还有一个牛肉饭还是啥。这个体积比较大，先把这个吃掉，要不然不好带。这个拉练搞得我精神快崩溃了，累死我了。这个是发热包，发热包放最底下吧。把全部的菜、米菜全部倒入这个里。盖上盖子，坐等15分钟，就可以开饭了。这个我得垫一下，这个吧，垫一下。等15分钟计时。哇塞，现在是9点钟，天刚黑，湖面上全是这棕头鸥吧？这应该是，好多呀。全聚集到一块了，刚才是分散的，现在就在这叫呢。他们是不是也饿了？听到我在吃饭呢，好多。今天选择在这个湖边露营，真的是一个非常正确的选择，要不然我哪有机会看这成百上千只棕头鸥呀？准备开饭了，现在已经15分钟了，马上。哇，看起来非常香啊！腊肠、玉米粒，哎呀，这个热气腾腾的，不能戴眼镜，一戴眼镜全是雾，啥也看不见，吃到鼻子里呢还要。味道不错。自从翻过那根拉山之后，感觉就从夏天变成冬天了。这边的温度每天都是白天7、8度，晚上零下3、4度，非常的冷。因为这边的海拔高嘛，4700米左右，这一路走过去，平均海拔都有4700、8。还有大哥给的藤椒肠，晚上的9点半，饭已经吃完了。现在外面的棕头一直在叫，再加上旁边的流水声，还挺惬意的。今天肯定能睡个好觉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我们明天见。这会儿晚上的10点20，听到外面有野生动物的叫声，就和那种猫打架一样。但这地方肯定不会有猫呀。